有没有什么动物需要你们拯救？拯救啊，其实我们有时候会接到一些比较特殊的任务，比如说我们之前在我们的粉丝专页上面有接到说，他有一个客户啦，他有养一只人工饲养的丽翅鹰，然后不小心在放飞的时候，他的脚链忘记拆开，然后就一去不复返。那主人也想脚链没有拆开的意思是什么？就是他，因为我们平常时就会，就是不是我们平常那个可能老鹰他脚会绑一条链子，然后可能绑那个链子要干嘛？就是让他至少可以固定在某个地方啊。对啊，可能他放飞的时候忘记把它解开来，还留在他的脚上面。对，然后他飞出去之后就没有回来。那个主人也想说，是不是因为刚养比较不熟，所以他没有回来这样子？那结果在那个附近观察了两三天，那个老鹰都没有回来，然后结果附近的丛林啊有那个翅膀拍打的声音，然后后来就是找那个声响，循着声响过去，发现它是其实是那个脚链被缠在树枝上面，它飞不回来，然后那主人也很心疼啊，因为它已经很久没有吃饭了嘛，然后担心它饿死在树上，所以就赶快发讯息邀请我们过去求救这样子。那因为这个老鹰嘛，毕竟是猛禽类的，又饿那么久，我们其实也很紧张，上去会不会被它攻击这样子。那后来就是在上去的过程当中，发现其实它可能生命力也开始慢慢变薄弱了，我们就赶快把它树缠绕那个树枝附近的枝条，把它稍微锯断，然后让它有松脱的机会，然后它就飞走了。然后不影响它的那个哈？对，暂时不影响，因为我们没有办法靠近它嘛。然后飞走那个主人也说没关系，没有回来也没关系，至少没有在他眼前发生这种憾事啊，这样子。那我们就收工回家嘛，然后大概过个两天之后，我们就收到那个客户传来讯息说，哦，他的老鹰回来了，这样子。哇，救援是，算是一个即刻救援的一个任务。是是是，好，那是哇，这个是很美啊。是，你们爬到这个，这个应该是松树是不是？还是香山？香山啊，是是是。那我们其实爬上去之后是要做那个采种的任务。因为可能林务局每年都会有一些采种的案子要发包下去给下游的厂商嘛，那我们的部分就是支援，比如说厂商他可能有一些比较特殊的树种，他的种子的采集，就球果的采集比较难，那我们就上去树上，用攀树的技术，对树木伤害是最小的嘛，因为我们会有绳索。那其实在以前还没有攀树技术的时候，就是他们还是有这些任务要进行。这个是中央山脉吗？这个我就不确定它的方向，因为这是在那个，这个是在花莲那边啊。哦，花莲，对，哇，那你们这样子，一个月多少收入？这个我们要看我们的目的，算是工作的内容，要看看你能不能生存呢。对对对，我们如果是从事修树啊，我们一开始介绍攀树师是做树木修剪的嘛，那现在对外的行情价，我们一天工作大概是一个人8000块，一个人8000块，对，一个攀树师出去修树，一个人大概8000块，合理啦，那个很累，对不对？其实累是还好，因为最主要是它的风险太高了。因为我们上去树上，就是你会看到我们就是身上一定要有头盔，就是我要保护我们头部的安全，万一有树枝掉下来的时候，它是在保护我们的生命安全，以及我们的护目镜。因为我们去修树难免会一些树枝会掉落嘛，眼睛是灵魂之窗，所以我们要保护好我们的眼睛。OK， 所以还有我们的身上要有的攀树的吊带。你有爸爸妈妈有没有讲什么话？爸爸妈妈就是比较保守一点点，就是问我为什么要在树上爬上爬下像猴子一样。对，我就说这是一个使命感，这是一个任务，因为我们考取这张国际认证的证照，其实它有一定的难度存在的嘛，而且全台湾那时候只有我一个女生考到而已。那我就跟他们说，如果你不让我试试看，我觉得是非常可惜的。因为我们学的这个专业其实需要一点时间在训练，比如说我们要考攀树师，他就必须要有18个月的相关的工作攀树树木工作经验。那甚至是我们要上一些急救课程的训练，你要至少学会简易的包扎跟 CPR 的部分。那还要有一个最难的训练，就是万一今天当我们在树上发生一些事故的时候啊，你可能在树上无法自行下树，我们要受一张空中救援的训练。对， okay。 那你看他，我整他五届同学，我说林树木，一起细郎都和树木在一起。
是，所以你看，我就跟我爸妈就是说，就是游说他们说，你看我们前期都已经投资这么多时间去累积这个技术了，那培养这个专业的技能，那如果可以让更多人知道，哎，我们可以透过攀树去树上做，比如说树冠层的研究，真的是在台湾应该要以树木攀树修树为生嘛？啊，你有办法养活自己不？有啦，嘛是无法度养活我即马的啊！你有法度提钱哦，爸爸妈妈冇？要也是可以啦。好，那爸爸妈妈就比较安心啦。是，啊，有没有碰过什么危险？危险哦，其实各行各业一定都会有风险存在着，所以我们一定要注意一些该注意的安全事项啊。只是因为我们工作的地点都是在户外，每一棵树可能都不太一样嘛，所以我们在攀树之前要先评估风险。啊，你暗时在那个森林内底，安尼捌拄过魔仙啊无？哎，我无暗时伫森林，我看就。啊，你不是爱带小朋友去暗时困暗时？对对对对对啊，这个我可能八字比较重一点点。啊，没有碰过，没有感受。那有没有碰过？譬如讲，树啊，面顶有蛇啦，是有那个虎头蜂啊。是，这个其实还蛮常会看到，因为毕竟在户外嘛。我们有时候虎头蜂，它会先预警，告诉我们说它在家在附近。这时候怎么去判断？如果我们今天在森林散步啊，你看到有蜂围着你，如果一只就算了，但如果你越走越靠近，发现蜂越来越多，就代表说你往他的家前进，他怕他的家受到攻击，对，所以他会主动派朋友来告诉你说我在这里，你别再靠近我了。这时候我们只要赶快往反方向就好了嘛。但因为我们去树上是要工作，是要修树，对，我总不能跟我的业主说，哎，不好意思，这边有蜂，我们今天树就不修了。所以你要把它踩下来。哎，对，所以我们要去先把它消灭。因为如果不消灭，你们消灭了，你提来浸有罪有救。原来如此，下次学起来。那其实因为啊，这个是一个风险嘛，如果不消灭它，就是我被攻击。所以我们其实工作的时候都要带一些杀虫剂保护自己。对，就是喷它，不然就是喷我的身上，让我的身上沾一些它不喜欢的味道。哎，问你啊，你大学读什么系？我是华语文教学学系，等于中文系就对了。对对 对, 對，哇，中文系变攀树师了。这是一个兴趣使然，因为我其实当初学华语系的原因，就是因为我想要到处出国去教华语，教华语，或者是体验不同的风俗民情。那后来接触到攀树之后啊，我以为攀树只有在台湾嘛，那时候我以为只有台湾有攀树，结果我越学越多，考到那个国际认证的攀树师证照之后，发现其实全世界都有攀树的活动跟工作，甚至是有比赛。所以我就透过我刚好在初期的时候，我就可以说，我今年想要去，比如说日本，或者是想要去马来西亚，那刚好他有比赛嘛，我就说，那我们去参加攀树比赛，顺便在那边当地体验一下他们的各个国家对于树木爱护的一些程度的不一样。你现在是树木的专家了吼？还在努力，还在努力，没有，还在努力。新闻哇哇有 YouTube 频道喽，请大家搜寻新闻哇哇哇，或者扫描 QR code。也可以按下订阅钮，开启小铃铛，请大家继续分享。受欢迎的命理大师现在都在命运好好玩开运服务，包含神准算命、开运商品、开运秘法，请上网搜寻命运好好玩。